湖南卫视重磅出击，悉尼嗨歌会海外夺声而出，华人巨星孙燕姿、费玉清、方明全，新锐音乐达人李宇春、陈楚生、谭维维、苏醒、何洁、魏晨、张杰、吉杰、王铮亮，联袂跨越赤道，引爆心理激情，打开世界的舞台，国粹经典时尚出击，海外华人全球共醉。2008年2月，五洲同春，快乐澳洲行，震撼发生，来自南半球的夏日热情席卷这个寒冬。